大家好，我是阿米，欢迎收看看跨境叫阿米的阿米秀，每天一分钟为你分析跨境电商最新消息。最近亚马逊通过在其 Accelerate 会议上表示，将会推出一个能够实现 Tailored Audiences 精准定位受众的邮件营销工具，使得商家可轻易给更多的客户发送电子邮件营销和信息，以提高消费者的忠诚度。与此同时，该工具也可以帮助品牌跟踪电子邮件的绩效指标，例如点击率、送达率、退出率、销售和转化率。但客观来说，这项工具的出现也是一把双刃剑。对于卖家而言，能够扩大电子邮件的覆盖率，提高品牌忠诚度，提高客户的终身价值。但对于部分不愿意被垃圾邮件打扰的消费者来说，如今无端端被那些非自己订阅的垃圾邮件淹没，确实会倍感无奈。但站在亚马逊的立场上看，推出的那几项 Tailored Audiences 精准定位受众工具，确实能够帮助卖家实现在营销，实现平台与卖家之间的双赢。但卖家也要很清醒地意识到，在越发昂贵的广告投入成本、曝光越来越低的事实面前，工具只能起到缓解作用，亚马逊更不可能会降低广告费用。卖家能做的就是调整自己的运营策略，实打实地去做好以下三大方面：优化产品 listing， 优化产品介绍，优化自己的产品库存，才能在竞争激烈的大环境下控制住成本，使利润最大化。1000家万人次阅读，800家万字，1000家多篇的智库洞察，400家期，500家小时，400家万字播放的视频案例，国内外原创跨境案例解读，尽在跨境电商案例商机智库阿米跨境。